原标题，撤离延安时毛主席和彭德怀都哭了。毛主席说了非常深刻的16个字。1947年3月，胡宗南军队攻占延安，成为中国内战的一个标志性事件。他表明国民党的军事进攻和全面优势已经达到顶峰，而我党我军则被迫实行战略撤退。他们放弃了所有大中城市，转入内线农村和山区作战。3月11日下午，胡宗南飞机刚刚光临延安的时候，就有人提出毛泽东赶快走过黄河到晋绥解放区去。13日下午，一颗炸弹就在毛泽东窑洞门口爆炸，人们更是担心炸弹都炸到门口了，毛主席还不走，万一碰上了咋办啊？但毛泽东就是不走，他在王家坪又是会见记者，又是会见干部，还接见了新四旅16团的干部战士。当时干部战士对中央放弃延安很不理解，他们说我们全部拼光也要把延安保住啊。但毛泽东不赞成，他说中国有一句俗语叫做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，我们主动放弃延安就是把青山留住，要是跟胡宗南硬拼，部队拼光了将来还哪来的柴烧呢？我送你们16个字，存人师弟，人地皆存，存的师人，人地皆师。简短的话让16团干部战士茅塞顿开。毛泽东又说我们要在陕北的大山里跟胡宗南周旋，你们都跟陕北的乡亲们推过磨，拉过碾子，老乡们的粗谷子在磨子里磨呀磨，就磨成了小米。我们就是用这个办法把胡宗南的部队牵在陕北的大山里磨呀磨，碾呀碾，把他们磨个稀巴烂就好吃了。毛泽东边说边用双手做推磨的样子，生动形象又充满智慧，干部战士们个个点头称是，心里的疙瘩解开了。现在胡宗南的军队已兵临城下，但毛泽东还是那样不紧不慢，不要紧，来得急，大路朝天，各走一边，他走他的，我走我的，他在那个山头，我在这个山头，怕什么呀？说的警卫员们一点办法也没有。最后还是彭德怀从前线赶回，粗声粗气埋怨了一大堆，毛泽东才最后下定决心离开。其实已是18日黄昏，延安西南方向的枪炮声已清晰可闻，毛泽东离开延安是下了很大的决心的。此时的他或许已经意识到与延安这一别就不知何时能再相见了。毛泽东步子很慢，无限深情地望着这座陕北小城，彭德怀、习仲勋跟在毛泽东、周恩来后面，低着头只管走路，一言不发。在表面的平静中，无论是毛泽东、周恩来还是彭德怀、习仲勋，他们内心里都是波涛翻滚，激流涌动。10多年前，延安是个落脚点，是万里长征的落脚点，如今延安又是一个出发点，是全国解放战争的出发点。在这里，中国共产党人经历了中国前所未有惊心动魄的历史场面，如今就要从这里撤走，转向另一个战场。到了延安机场，毛泽东拉住彭德怀的手说，老彭，别送了，回吧，把屋子打扫干净，家具摆好，我们还要回来的。只见毛泽东眼泪盈眶，彭德怀也哽住了，好久才说，主席多保重。就这样，毛泽东含泪离开了延安。1948年4月16日，我西北野战军发起西府战役，调动敌胡宗南部西援保级，使驻守延安的国民党整编第17师过悬陕北，这个时为免遭围歼，于4月21日弃城南逃。延安军分区由机队进入延安，至此革命圣地延安被国民党军占领1年1个月，03天后又回到人民手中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